哎，过去答对了，我给你点上加号啊。小明点了一份全熟的牛排，但是他一刀切下去，为什么流血了？手切着了。什么？手切着了。哎呀，这个啊，他就流血了。对，没毛病啊。哎呀，我勒个鬼啊！你可真聪明。这一次你再进不了就白瞎了，你懂吗？好，来吧，站到山里边。哎呦，还反应过来了，没毛病吧？我都开始准备倒计时了啊，还行，没毛病吧？是不是切到手了？3、2、1，出发，祝你好运啊！老铁们，你们觉得他这一次能不能进？觉得能进的扣1，觉得不能进的扣2。哇！你小子还是白瞎啊！哎，完了！林宝答对了，感谢林宝，感谢明天会更好啊！兄弟们，完了啊！完了，又是白瞎，你们信不信？又是白瞎！哎，哇！完了，兄弟们啊！这小子和狗屎运就是绝缘体，他刚才练习的时候一直练，没毛病吧？一直练，一直搁那练啊！真上战场了，你不行了你。这就是命啊，老铁们啊！越喝，哇！兄弟们啊，还有15秒。兄弟们，福袋要开了啊！还有1分钟啊！还有1分钟就要开了1万的抖币红包啊！老铁们自己去参与一下子。你小子放4边就是不放中间啊！白不白瞎？你看老铁们啊，4边形就不放中间，没毛病吧？白不白瞎？白瞎。你从内江专门来，这样听着啊。我不说别的啊，这个人，我看见他，兄弟们啊，听着啊，刚才我没开播之前，他一直搁那练，没毛病吧？听着，我再给你一个小机会啊，我知道你很想中一个，听着，我上个板子，你答对了，我让你再摸一次，答不对，拜拜。他刚才一直练了10分钟在那儿啊。和谁一起来的？我的姐姐。你和姐姐一起来的？机会我给啊！来吧，拿板子上来，站在这边，听着啊，斜着对着我站，对着我，看图猜成语，4字成语，能听懂吗？4字成语，答对了，给你机会，答不对，你就是练半个小时也得跟我出去了啊！非常的简单，来吧，4字成语啊，4字成语啊，4字成语，给你机会啊，只给你2分钟时间啊，答对了摸一次，答不对拜拜了您嘞啊，非常的简单，没毛病吧？傅老先生，你知不知道这些的答案？都知道，知道答案的把答案扣在公屏上，我给你们点上加号。耗子非常喜欢交朋友。以后你但凡用得着我的时候，随时给耗子说，耗子一定尽力而为。这道题全网我估计只有1%的人能答对，没毛病吧？好好的想啊。这个有点难呐。不难，超级简单，你好好的想啊，
好好的想啊！我看看谁能答对，我给你们点上加号。下